曾经我走过冰雪严寒，那一路凝结成霜的寒，苦楚的泪被理想的坚毅风干，让心中的梦在黑暗中点燃。我也曾停泊在生命的港湾，那一只飘摇不定的船，汹涌的浪将我前进的步履阻拦，孤独的雷鸣电闪也要扬起梦的风帆。啊，为了到的山的顶端，勇敢攀越重重山峦，别让人生有太多的遗憾。哦哦哦，为了梦想屡败屡战，张默，张默，张默，醒醒，快起来，快起来呀！哎，比赛马上就要迟到了，快起来，起来呀！现在几点了？差五分钟八点啊！差五分钟八点。八点了，对呀。关机，家里说他昨天一整夜都没有回家。什么？一整夜没回家？金帅，哎，快把衣服给下场。好，教练，再等等张木吧。不等了，没时间。对不起，教练，我知道了。教练。还等什么呀，快去换衣服呀。准备好了，走，大家注意配合啊，去。Thank you.
云川，哎，换衣服，别下场。好。公主，这边。怎么样了？今天全是怎么回事啊？一个个无精打采的，特别是你吃什么了？还有你金川，我让你上场是执行我的战术，你为什么把他们全影响啊？罗森，当时你从底线过来的时候一定要多投三分球，咱们一定要快，用快攻制约他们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明白。咱们的口号是永远向前冲，一定要快，快。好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张木今天怎么回事啊？脾气怎么那么大？陈建豪也不对劲儿，看来他们的心思都没有在球场上。现在都已经落后八分了，真的很危险啊！大家听我说，黑锅，告诉大家把衣服换了，马上开个会。好，快去。詹姆，教练才你在场上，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。你们以为今天赢了比赛就了不起了吗？自不量力，天大的笑话！你们打的那叫什么东西？那叫篮球吗？完全在侮辱篮球！詹姆，今天早上有比赛，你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还知道，一身酒气。对不起。什么叫对不起？我不听任何解释。如果今天的比赛因为你一个人导致全队输球，给谁说对不起？作为主力队员，这样随便的对待自己，你到底有没有责任心呢？陈建豪，你又是怎么回事？说话。没什么好说的。儿女情长，英雄气短，你们如此不分轻重，简直让我失望透顶。不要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心里清楚得很。教练，别说话。
不要以为自己是功臣就可以帮别人说话。陈家豪、张牧，操场上背着沙包蛙跳舞圈，快去。站住！怎么，不服气是不是？没有。没有，为什么动作这么慢？蛙跳十圈。现在队员们都不错呀。嗯，都训练得很辛苦啊。今天来的比赛让我有点失望，张牧和那个骄傲的家伙今天表现都很失常，两大主力同时出现问题，差点就导致南阳失利。嗯，这看来消息是真的。什么消息？听说他们两个同时喜欢上一个女生，现在正在闹不和呢。啊，内部矛盾。嗯，那样也不错啊，我们可以赢得轻松很多。胜之不武不是我们师大的风范，这种比赛一点意义都没有。嘿，今天罗森有上场。罗森就是罗森，今天场上的表现真不错，南阳要是没有他真的无药可救了。哎，对了，老柯，今天那个得分后卫是谁啊？嗯，据说是南阳的新进球员，具体来历还不清楚，不过看今天上场表现似乎不是简单人物啊。希望张梦他们能够尽快恢复实力，这样多好啊，我们棋逢对手才有意思。嗯，走，训练去。走。犯了什么错误了？黄教练，今天他们犯了什么错误？你要这样惩罚他们啊？这是我们篮球队的事儿，似乎和你没有什么关系吧？是不是为了张牧今天早上迟到的事情？那和张牧没有关系，是我拉着他的，他走不了才会迟到的。女孩子还是矜持一点好。你，我们平时是好朋友。好朋友，那就更应该互相帮助，而不是拉着他去干一些无聊的事情。篮球是张牧他的志向所在，我一定要让他知道自己在干什么。我从来没有看过像你这样刻薄的人，难道你一点同情心都没有吗？张牧他，张牧最近发生了一些事情，心情本来就不好，你就不能体谅他一点吗？哎，你不要滥用自己的同情心，这样会害了别人。哦，对了，如果你是真心帮助他，我想请你在这段时间里不要再和他联系，让他一心一意地打好这场联赛，明白吗？哎，你那菲儿今天怎么样了？还是老样子。对了，今天比赛怎么样了？比赛赢得很不顺利，张牧和陈家豪发挥的都很不好，特别是张牧，不仅早上迟到，昨天还喝了一夜的酒，现在正被教练体罚呢。他还好吗？对不起，我不该跟你说这些。没关系，我没事儿。你要真的没事才好，看你的身体。教练有提到我吗？没有，我觉得教练知道。你明天向教练帮我请个假，就说我身体不好。
好，那你还回荷兰吗？嗯，回。我想看完你们联赛再回去，毕竟……我明白，南恩口同意吗？应该是同意的。这样也好，等比完联赛，我陪你一起回去。嗯，好的，我没什么事了，你早点休息。你也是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张木，你干嘛？张木，你不要再练了。站住！我说结束了，你给我站住！张木，你这是故意做给谁看？我告诉你，我让停你就得停，老是在这自作主张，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教练？哎，张木，张木，什么教练嘛，这么折磨人？教练是为我们好吗？他都对你们这样了，你还替他说好话？喂，喂，嘉豪啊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怎么了？我有时间。那好，我们30分钟以后waiting见面。有什么事儿吗？你来了就知道了。那好吧，一会儿见。嗯，拜拜。谁啊？哦，老菲尔。他找你有什么事儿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他好像有点奇怪。不跟你多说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一二三。一二三，老菲儿，你来了，干嘛喝酒？没什么，我高兴。来，我们一起喝。服务员，拿个杯子。难道你叫我来就是陪你喝酒？是啊，你不愿意吗？那倒不是。不是就好。来，干杯。你有什么不开心的事儿，就说出来吧，不要这样对待自己。你的身体刚刚好，还是不要喝酒了好。谁说我不开心？我开心得很。冒险，那我就选大冒险。大冒险，那好，你呀、去把那边的帅哥叫到我们这一桌过来玩。好，看我的。小帅哥，介不介意加入我们一起玩？我是最幸福的人，就在那天。好，走吧。一二三，二十，耶！你输了。你是要选真心话呢，还是大冒险？
大冒险。行，那你把这个一口喝了。
Thank you.
忘了给我发个消息说再见，流着眼泪留下美好的回忆，没有时间证明我爱的沉醉，留恋的是相识相恋的回味，曾经相识的那一天午夜梦相对，才知道我们不可能，我的世界在徘徊，我的爱在等待，给过我的世界再不再来，你的心在飞，我的情却迷惘，为何我爱过的结果都一样，你的泪水在流淌，我的爱也凄凉，难道我们就错爱了今生？就错爱了。